终于有人把贵州的精华路线安排清楚了。从新山启程，抵达贵阳，探访地球腰带上的绿色奇迹——小七孔景区、碧水桥、卧龙潭、小七孔桥，尽览天然画卷，走进世界最大苗族聚集地西江千户苗寨，换上苗服。参加高山流水迎宾宴，沉浸式体验苗族风情。季节限定可体验平坝万亩的樱花园赏花海，或者天龙屯堡古镇的非遗地戏，感受亚洲最大瀑布群黄果树瀑布的磅礴气势。双层扶梯轻松游览，游船畅游万峰湖，船游吉隆堡，感受高原平湖明珠的静谧与辽阔。打卡中国最美5大峰林之一的万峰林，观北盘江大桥，乘环保车观星光夜市，邂逅壮丽山河。贵阳青岩古镇自由活动，石头王国的夜郎古风景区，满满的收官仪式感。苗寨、峡谷、瀑布、非遗、美食、民族风，贵州等你来发现不一样的中国。要旅游找启新，每天带你找开心。